那就一步一步的带大家来看这些开门的声音、走路的声音，甚至雷声、雨声是怎么做出来的呢？那因为雷声跟雨声不是那么容易出现的，所以我们必须要用其他的物品发出的声音来做替代。那雷声我们使用的是这个片大骨皮，然后它抖动的时候会有一个类似雷声的这种余韵的声音。那因为我们预设雷声是在窗户外，所以就比较是远远的声音。音效的声音呢，其实很多拟音师傅他们都会透过他们自己的想象力去找到替代的声音。之后大家看电影或者是看其他电视影片的时候，都可以去仔细听听看，看他们的声音是真的声音呢，还是用做的。